决定你下午有没有脑力的，可能不是大脑，而是肌肉。下午3点犯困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：我是不是老了？是不是咖啡不够啊？但真正的问题可能不是意志力，而是你的大脑、血糖和肌肉正在一起进入低功耗模式。睡眠债还没还，午餐后的血糖在坐过山车，肌肉这个能量缓冲池又太小，所以你不是简单困了，你是整套能量系统开始掉电了。那到底是谁拔了你的电源？咱们今天从生命科学的角度盘一盘，其实主要就3件事儿。咱们先来捋第一个原因啊，可能很多人都想不到，你白天其实是在还昨晚的债。有人肯定要杠了。不对呀，我昨晚明明睡够了7、8个小时啊！但是你想想，躺够了时间就等于大脑清理干净了吗？2025年 Nature 子刊出了一个挺有意思的研究，科学家发现啊，当人欠了睡眠债的时候，白天你以为自己只是在发呆走神，但其实那一瞬间，你脑子里的血流啊、脑积液呀，都在跟着起伏变化。这说明啥？说明大脑其实没闲着。昨晚欠下的垃圾没清理完，它白天就会趁着你清醒的时候，在那儿偷偷开着后台强行补作业呢。这就好比你正在用电脑处理一个几百兆的大表格，系统突然给你弹出来一个正在静默更新，请稍后。你想快点干活，对不起，卡住了。所以你看，真不是你不专注，是你的算力被身体给强制蒸来，用来清理垃圾了。好，就算你昨晚睡得特别好，咱们再说第二个直接拔掉你电源的坑。说到这儿，咱们先叠个甲啊，我绝对不是说碳水不好，咱们大脑可太喜欢葡萄糖了。问题出在哪儿呢？出在你能量给的太猛了。你想想中午那顿外卖，一大碗面或者一大盘炒饭，呼啦全吃下去，这个血糖蹭一下就飙上去了，然后胰岛素赶快跑出来压，血糖又断崖式的掉下来。这种过山车一样的能量波动，大脑是最怕的。过去咱们觉得想思考是神经元的事儿，但最近 Cell 子刊有篇动物实验的论文，给了咱们一个新思路。大脑除了神经元，还有一帮干后勤的大管家，叫新型胶质细胞。这帮管家一看啊，哎呦，今天这燃料忽上忽下的，太不稳了，干脆让前线神经元稍稍降降频吧。结果就是你没睡着，但也清醒不了。你下午想刷短视频，真不是变笨了，那是大脑在低电量的时候，本能的在找最省电、最廉价的刺激。听到这儿，有人肯定要问了，那我20出头的时候，中午干2大碗米饭，下午照样生龙活虎啊？这就得说到我今天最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高级反常识概念了。很多人以为脑力只在脑子里，但从代谢角度看，脑力的一部分其实长在肌肉里，因为肌肉不是只负责力量和身材，它还是身体最大的葡萄糖缓冲池之一。午餐之后，血糖升上来，身体需要把这些葡萄糖快速处理掉。肌肉量越足，肌肉越敏感，这场能量波动就越容易被接住。反过来啊，如果长期久坐，肌肉量下降，身体接不住这波糖，血糖和胰岛素就更容易大起大落。下午的脑雾可能不是因为大脑不努力，而是身体底盘太薄。好，原理都懂了，那咱们明天中午怎么办呢？真不用去搞什么极其痛苦的养生大法，稍微调几个小习惯就行。第一，中午吃饭不用挨饿，但顺序咱们稍微改变一下，先吃2口菜，再吃点肉，最后再扒拉主食，这就相当于在你的胃里填了一层物理缓冲网，让能量一点点慢悠悠地释放给大脑，别搞突然袭击。第二点特别管用，吃完饭千万别一屁股坐回工位上，像我一样啊，去楼下溜达个10到15分钟。记住啊，这不是大爷大妈那种遛弯消食。最新研究也证实了，饭后溜达其实是在手动唤醒你的大腿肌肉，让他们赶紧把血液里乱窜的糖分给接住，这是最便宜的稳压器。第三，下午困了，别老指望咖啡因扛，这里一定要讲清楚，咖啡因不是能量，它不会替你制造 ATP， 也不会替你还掉前一晚欠下的睡眠债，它更像是暂时关掉了大脑的低电量提醒，
腺苷本来像一个疲劳提示器，告诉大脑你该慢下来了。咖啡因进入后，会占住一部分腺苷受体，于是你会觉得自己清醒了。但注意啊，疲劳并没有消失，它只是暂时被遮住了。所以咖啡可以救急，但不能还债。过了下午2点，咱们尽量放过大脑吧。最后，脑雾真的来了，别硬撑，坐在那儿一边发呆一边自责是最耗神的。站起来，离开屏幕，去窗边看看远处的自然光，喝口水，深呼吸几下。就这么8分钟的物理重启，虽然不能还清你的睡眠债，但绝对能把你从低能耗的死循环里给拽出来。所以你看啊，大脑从来不是一个孤零零的零件，神经元是灯，但外面的电网、维修队、备用电池，那是咱们整个身体在扛着啊。下午3点再转不动了，放过自己，别去骂自己懒了。多听听身体的求救信号。这里是 XLab， 我们不搞玄学养生，也不贩卖健康焦虑，我们就想把这些前沿的生命科学用大白话翻译成你能听懂、用得上的人体使用手册。如果你今天下午刚好也经历了断电，在评论区敲个重启让我看到。觉得有用的话，帮我点个赞和订阅。下期咱们来聊聊，为什么有的人明明睡了8个小时，醒了还是觉得累。咱们下期见。